位好，我是北京街坊杜玉啊。这一期呢，我们很有幸请到了几位嘉宾。坐在我身边的呢，这是我们街坊的荣誉的这个朋友，号称 NES 这个小王子的老陈啊。他主要是玩美版游戏，所以是 NES 接触比较多。在他旁边的呢，是这个 SFC 的国内收藏第一人，基本上已经把 SFC 的1500多款游戏全部收齐了啊，石总啊，大家这个基本上在 B 站上也能看过他的节目。完了，坐在我对面的呢，这个是分量级的啊，这个嘉宾，范总主要是喜欢收一些 MSX 的卡带啊。完了，下面咱们就聊一聊这个游戏的这个卡带的这些里边有意思的事情，是吧？你们说话，没事，不用，我只开个头打个架，不用你们真的弄得好像弄得做节目似的。那个，咱们先从谁开始啊？咱们先聊哪个话题？先聊 NES 吗？聊 NES 啊，还是先聊 MSX 吧。可以 ，MSX 其实在这几年里头应该是比较靠前的，是吧？它应该是你说时间比较靠前，时间靠前，对吧？它肯定是，它应该是跟 FC 一个年代的，还要早，还要早一点，对，它是老电脑，对，哦，对，它属于电脑的体系，它属于电脑体系，它不是属于游戏机。对 ，MSX 里头就是范总可以介绍有没有什么特别有意思的游戏啊，或者这些好啊，这个。MSX 呢，大家最熟知的游戏呢就是魂斗罗，因为之前敖厂长做过这个节目。嗯，魂斗罗所谓的水下八关呢，就是从这个游戏里头来的。为什么叫水下八关呢？就是 FC 里头魂斗罗正常的流程在 MSX 里头是它的前11关的内容，然后呢，它到11关之后重复的是吧？对，在打完那个心脏之后呢，它会往地下再走8关。然后他还有一个总 boss， 他为什么魂斗罗就是 MSX 的魂斗罗会做19关，有水下八关这么一件事呢？原因呢也非常的这个出乎意料，原因就是呢这个 MSX 啊，它呢类属于 PC 啊，但是当时的 PC 呢它是没有那种卷轴功能的。对，我当时没有卷轴，所以我们看到的 MSX 的游戏大部分它在做卷轴的时候都是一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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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再磨的。 对，它不流畅。对，它能流畅是在一屏内，对，然后它可以很流畅的动，这是它就要换屏，对，这是机能决定的。 对，所以呢这个一会儿我们说一下 MSX 的这个最大的第三方游戏的提供商就是科纳米，但是最大的。然后科纳米呢，他在把自己 FC 啊，还有街机上的一些个优秀的游戏，在各个机种移植，然后在 MSX 上呢就移植了，像《恶魔城》啊，《沙罗曼蛇》呀，《魂斗罗》啊，这些游戏都移植了。哎，我是想问问这 MSX， 我中间可以随便提问，你们也可以提问，咱们对，因为他一直一个人讲也没意思。对的，你刚才我说那个，你说那个 MSX 它这个一和二它有什么区别？就是容量的增加吗？第一是内存，第二是 CPU，第三是它的那个制式不一样。然后呢，其实主要就是机能的增加。MS 呢，一共分3种机子，就是 SM1，我只知道最贵那个 MS2 和 MS2 加。二加，对。对，它一共出了3个。然后它到 MS2 加的时候呢，最大的内存到128K。对，之前就是MSX这机器不是还有一个那个日立出的是叫 Twitter 吗 ？TU 什么 R 的那个。对，它是、那是加成版的手机。这个是但它没有卡带，它只是玩硬盘的，我记得是吧？那个。就是、这个可能我就不是特别的清楚。那个因为我还想收一个呢。对。你说什么？你是硬件，它是软件，没事。对。它卡带是，他说的那它是卡带出的是 MSX 二加，对，二加其实速度快了，是。调速啊，它就是内存大，就是它展现的那个内容可以更细腻。然后呢，对它的 FM 音源是吧？对，然后就支持这些东西，但是它实际上核心还是算电脑。为什么这个我喜欢说 MSX 这一类的游戏呢？就是因为它里面移植的游戏啊，因为有很多是从 PC 上移植过来的，但是基于像 FC 啊，像 SFC， 包括 MD， 它在移植的时候呢，有一些要求，比如说不能加带色的呀，不能什么，所以他在 PC 移植的时候修改了大量的内容，但是呢，在 MSX 的时候呢，他就完全移植过来，就比如说光荣那一系列都是这样。咱们接着说魂斗罗啊，魂斗罗当年科纳米从
FC 移植到了 MSX， 移植完了之后，科纳米人看到了 MSX 合作之后，那简直是操大惊失色，没见过移植过这么烂的，太差了，觉得这游戏拉出去之后，它肯定就完蛋了。绝对不会有人买。它跟 LC 比确实差了，差了太远了，差很多了。一个屏幕最多出两个敌人，然后一个屏一个屏过。对，原来是一关的呢，它能拆出两关来。然后最后怎么办？我这个内容不行，我拿长度凑啊，所以我多做八关内容，这总有噱头了吧？哎，这么就出了个水下八关，并不是说这版游戏做的有多好。反而是因为这个游戏做得很烂，所以出了个水下八关，凑数凑出个十九关来。哎，原来如此，还有这个。对，咱这也头一回听说。之前而且呢，这个没人讲过。MSX 的魂斗罗呢，这个敖厂长说是很多日本游戏中古年镇店之宝，这个言过其实啊。对，其实没怎么。这个游戏它贵的应该对，不是特别的。MSX 上最经典的游戏应该是小岛秀夫的两个合金装备，合金二还独占吗？绝对好，合金二、合金一和合金二都是他。合金二真棒，都是我打过，真好。那游戏我也玩，音乐挺好听的，音乐做的挺好。因为那游戏后来就我在 PS 二上那个三代不是有那个解锁那游戏能玩吗？就用模拟器。哦，他就用的 MSX 那版。对，他只对，那就是因为就后来大家玩到的 PS 一版的。就是合金装备索利德一，就是 MGS 一，那基本上就是那个老的 MSX 的重置版。啊，对，就是它三 D 化版。对，三 D 化版，整个游戏内容几乎完全一样。对，这个小岛秀夫原来在科纳米，就是专门做这个游戏机游戏的那个游戏三组里面的人。对，就是因为这个机器吧，在科纳米的不受待见。对，是吧？就是不太行的人才做这个。所以小岛秀夫是从 MSX 的这个游戏组直接跳到了 PS， 他没有参与任何的这个 FC 啊、SFC 和 MD 这种游戏的制作。这个还是魂装备，好像在最后应该在八位上是在那个小岛秀夫 FC 小岛秀夫还做过一个 PCE。游戏我知道，反正就是非主流平台了。我知道，就是说这个魂装备啊，就是说好像在 FC 之后，像 SFCMD 这就断层了，是吧？对对，地址上是有，因为这个隔了很久。因为这个系列，它就是从 PS1 开始真正开始火，之前都属于很边缘、很小众的游戏。你像 MSX 这个版本的，估计现在也很难找了，因为都是因为就是关于小岛秀夫和合金装备的这个故事啊，其实可以单拎。啊，这个说一宿都说不完。对对对对，对对对对。老陈，你讲讲 NES 的收藏那个心得呀？你这卡带上有没有什么带特殊芯片的呀？什么的？别给他蒙逼吧！真的蒙逼了！别怕，所以这个嘉宾我们都白请了。这个还真是有，我还真是有问题啊！你说，咱们可以问这个 NES 啊？按理说啊，都是这个所谓阉割版游戏，这我们都知道。NES 游戏也不都是，对 ，NES 游戏有没有带特殊芯片的？对 ，NES 特殊芯片这样啊？这个是任天堂有政策啊，它是 NES 不许带特殊芯片。不，其实有，就是我了解到的呢，就是恶魔城三。嗯，恶魔城三是这样的，就是卡带大一些，是吧？对，它就拆开了那个芯片大一块。对，当然了，好多的芯片那个。对，好多游戏都这样，就光荣的拆开都大。但是这个呢，游戏呢，如果你大家都说过实体卡的就知道，日版那是特殊芯片，其实美版也是特殊芯片。哦，美版那个在日版机子上出不来，就是你插在 New FC 上，把美版的正版的恶魔城三实体卡插上去，它出来的画面是不对的。哦，就是只能音乐也不太对，反正画面都不太对。应该是针脚不太一样。嗯，不是针脚，就是我是。肯定是转换过的，不是，我说那意思，其实你转换过了以后，针脚对针脚的，它实质的针脚排序也不是点对点那种，肯定会有乱。不是，但是正常的 NES 接日版 FC 针脚都是对的，你转换只有那个游戏是不对的。那我不知道具体什么原因，有可能你没擦干的金手指啊？那不是，这是另外一个问题，这个低端了，这个反正我经手多少张那个，这也没问题啊，就这肯定是就是这么一情况，但具体说是石总说的，是不是？就因为他一按道理所谓的这个特殊芯片，也肯定不如日版那牛逼。哎，我插一句，日版那个叫《恶魔城传说》那音乐特别。我突然想到，他说这芯片，你那个 MSX 拆得了它吗？我能无损拆吗？好像咱什么拆不了啊。我没拆过。没拆，我也没敢拆。我也没敢拆。
回头可以找。对，因为石总这个收 SFC 和包括老陈 NES， 他们那卡带都在罗斯，是吧？能拆的可以，就是拆不拆和FC 我都可以无损拆，这 N64 都可以是吧 ？N64 简单 ，N64 最简单 ，FC 是最难的。对，他在罗斯 ，NES 跟 N64 差不多。但 FC 日版的一般也没人敢拆，石总能我可以无损拆，那个网上那儿有教程，有教程是吧？对对对，那个、拿一个螺丝刀，然后撬了四下，不是那个是吧？不是，那他那个日版的 FC 是官方是认可让拆的吗？就是说他们还是说那东西就不应该让你们玩家？就是如果是做官方来讲，那我是官方，我是绝对不希望你拆的，不让拆。但是就是说有其他的手法可以拆。哦。嗯，那因为他跟你那 FFC 和老陈那都不一样，那个就是你只要有改锥就可以拆，对，有可能可以拆。对，因为你刚才问，但是 FC 拆的话会有技巧。其实我为什么喜欢卡带，就是因为能看里边的这个，对吧？这个芯片，对吧？其实，对。你怎么着，老陈？又想没没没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刚才说那个问题吧，其实我也不是很确定，就是我只是我把一段擦了啊，只是我别拨出去，人说那个就是进水室没擦干净，那你说什么？就是、没擦干净肯定不是，啊、就是说你是具体就是为什么就是美版的王超三插日版上有毛病，这是不是有什么别的芯片？这我不知道，反正实际验证出来就这效果。你在过手NES 还有什么有没有特殊芯，应该是不存在特殊芯片这一说，应该就是因为晚期的好多游戏，尤其是在1991年以后，日本 FC 就不怎么出游戏了。但是直到1994年，美版还在出一些重磅的游戏，托纳米的各个厂。但是 NES 确实有很多独占的，就是我说的就是独占，就是这个年代出的。我记得好像有700多款。不是，是这样，就是总共的 NES 游戏，总共的 FC 游戏呢，一共是1380款，嗯，就是欧美日什么都算上，哦，然后、啊、对这个日版这块能占1268，嗯，哦，嗯，对，包含那什么和卡带和磁碟，对，所以剩下包含了，对，剩下的400-500张吧，是吧？400-500个，哦，加上磁碟，对，等于算下来可能就100多独占了。那不至于，因为美版有好多是那个未授权的，那个没算进去。对，未授权的肯定。未授权的，未授权的肯定不在你说这里头，这里边有主题。对对对。咱聊，咱们就是说普及性的，就是说有一些泛泛的一些大家可能稍微比较关心的一些问题。见到2000-2000-3000日元的游戏 FC 游戏销售权的。就已经是其实要说美版 M 那就便宜。其实我也不是也不是都便宜，有没有人统计过，就是说咱们说这几个机种吧 ，FC、SFC、MD， 包括你 PCE， 连 AES 都算。我不是玩 PCE 的，我就瞎说啊，就是说这些东西咱们要都收齐了，哪个算是最贵？就是其实这样啊，你收全了都贵。我曾经在那个老马中群里发过这个统计，就是你现在的购买价格，和当时每一款游戏新出来那个价格的，当时买的总数加起来应该是差不多的，嗯、差不多的。对，对，因为有些游戏跌，有的涨，有的涨，对，涨了很多，幅度很大，是吧？我算的反正是这个价格差不多的。当时算了那个 SFC 的话，大概总数就是核算下的金额，当时发售的价格就是90万人民币左右，那还挺值的，这么算下。其实，在日本有这些卡带之王，所谓的卡带之王，就我说这些，只要出过游戏平台的卡带，这个全收齐了的。有，是这样，就是近期刚报道的是 FC 啊 FC 收齐了。其实我觉得他是男玩家。在我看来，他是男玩家，就是从那个五官上，那个，因为那个长相是典型的日本的一类伪娘人一类人的长相，就是五官特别大。其实我从我定性来讲，他是男玩家。不是，但为什么你会说这跑题了？跑题了，你别老是这感情，我就这感情。你能说我日本娘们出来了？赶紧就这话题继续。对呀，你这聊这大家不爱听吗？这个是报道上说了，他确定他性别了，还是说咱们中国玩家看到认为是女的？就是、因为这篇报道里，我觉得他有两处错，第一是性别有错，嗯、这是第一；第二个就是他那个收那个金额的错，错的太多了。对，那他妈性别都有错呢？那咱们报道上权威性对对对，所以说他这个整个的那个金额的总数的那块，他因为他最后说的是报道了一个卡带的那个。价格，但是他说的是全部的，这是全部日媒体报的是吧？我看像发的那个，他应该是国内的媒体二手的，所以他可能没看到原日文原文写的。对对，所以说报道我觉得是这两处是有失误的。当时我第一次看的时候，我说好家伙，我这一本卡都比他那全多得多了。他那个
最后的数字是雪人的钱。对，就是你最后考上雪人切骨的，说到真便宜。他在国内来看看世界上最大的卡带。其实我对石总这还吹牛逼了。石总这，你还别说世界最大卡带，世界最大卡带，我记得说过是世嘉出过一个儿童娱乐叫 PP 什么来着？你要真说卡带，街机哪个卡带不比这大？这是街机卡带，机板。它是这不是机板？这算机板，这当然算机板了。这算机板，说不定还是算机板。这 UGO 的就算，这就是 UGO 啊，这就是 UGO 啊。不是，你要看这个造型，你要 AES 确实是最大的卡带。AES 算 AES 加油机，你这要拿个 AES， 还真没有。你看看，群主太寒酸了。玩 AES， 那我这还有两盘呢，我还有六盘呢，我还有两盘呢，我买一不值钱了，对吧？哎呀，那卡收那太狠了，没必要。我要收那也能收齐，但是我这其他的别收了。不是，但 AES 和 MVS 其实是一样的。对，一样，其实没什么。它就是针脚改的，是吧？他老玩针脚改，这个对。哎，那你说这东西要想替代 AES， 哎，所以有改卡，改对有，哎，那不对呀，我想问啊 ，MVS 改，你拆开了，它这都不一定是真的。不是，但 MVS 比那个 AES 便宜多了，是吧？因为发行量还是大，是吧？对，这个大。不是。一样的装备，主要是因为它有，它是个，就是拿出来有外盒，说明有什么，这什么都没有啊。哦，不，这个我见过，它那个圆包装，但是很普通的，但有贴画的，就是一个，就是普通的，特别好复制的一个牛皮纸，对，其他纸都是往上贴，就是一条贴纸，对，一条贴纸，那这种随便印嘛，对吧？它那个精度跟那价格不一样。里边有那个什么游戏海报，我觉得国内基本上收藏中古游戏的，基本上就是FC、MD。对。居多，主流大家当年玩过的就是对对对对对对，像 SFC， 像石总这样的高端玩家，在当时这个在当时绝对属于高端玩家，能玩那个超人的磁碟，对对对对，这个当时绝对是高端玩家，因为当时那个像我认为当年玩 FD 就是高端玩家，像我这样的。对，像咱天安门，在天安门那个什么叫什么卡姆勒啊，里头那换磁碟，当时也是盛况。对对对，五千一张，我记得当时写写张三五块。对对对对，有的容量大的，我操，写好几张，四张、六张啊，对，四十八张。对对对对对。哎，新手开始伺候高总啊，刚才都不打了，聊完了，行了。哎，下回应该也弄点酒啊，那边吃里边喝。对，放点皮了吧，哎，不错了。现在你别要求太高，你能吃了群主点皮的瓜，对，不错了。现在有瓜子，有可乐，还有水，这什么待遇？在这相当于皇宫，绝对不是屁。这你设备不能，设备不错了，设备不好，设备不好，开始偷食了，开始。不是设备确实不好，这又来。说点，这不是吐槽，真的就是这一码归一码。继续聊咱们这卡带还有什么可能聊的？讲谁的吧？其实主题还是讲的是咱们卡带收藏那块，不能偏太远。明白明白，主要是讲卡带收藏。以后有机会再讲内容，再讲这个游戏本身。对对，啊，来收藏的话，游戏本身就是上次你聊的那个，有一些中文游戏，是都挺有料。中文游戏，这个卡带收藏啊，这卡带收藏。M D 不是还有几个台湾做的那个？有，不贵的，那是正版。在台湾算正版，我看不出来是不是正版那个。而对，其实没有，其实是这样授权吧那个。不，其实这样，台湾做的那个所谓的正版，其实它报的也是日本没经过授权的游戏啊。对，我记得好像是。三国没有原版。日本它有那个异形卡，有那什么，有那个异形卡，三国三的中文版。对，那是正版。就包括我玩过那个三国五，那个其实都是台湾那边做的。当时的所谓盗版，其实也对对对对对，其实那个当时也有很多做那种这个像包括台湾做过那个 M D 的超级马丁，超级马丁，那个在日本中古店，以前还出现过，但是非常贵啊。对对，松浦沙站也做，我记得台湾的那个。对，然后 M D 很牛，钱真不少。松浦沙站 M D 的马里奥太烂了，太烂。不是好坏啊，就是大黄伞的那个街霸，八人街。那个就是现在日本是不是也嗨了？不是，但是那你得有人炒这个。对，那个九人街霸正经是做的正经牛逼，但是你真你能不能找到当年真的台版稍微有点像样的台版，那就不一定都有，尤其是。
那这样各位，今天咱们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因为时间也不早了，我们这是头一次第一期做啊，完了可能有很多讲的不太好的，也有一些可能讲的不一定是对的啊，欢迎大家来指正。完了我们可能下一期呢会做一些别的游戏的内容，我们会请一些别的嘉宾。那这样今天咱们就这样结束吧。完了从这个 NES 小王子，完了跟大家再推荐一款游戏，你想说什么都行，是吧？说什么都行就难说了。一句话总结一下，总结一下就是，主流还是收日版为主，收美版的话，咱玩腻了日版可以稍微尝试一下。老陈还是喜欢美版游戏，是吧？不，我还是喜欢日版软游戏啊。我从内心来讲，我是喜欢日版，只是说我在查的时候发现，哎，小的时候好多玩的是美版，这是就是它是一个门类，你不能说所有人都收这个吧？对对。但你要想起来了，当然有些游戏是可以收美版，比如说《赤色要塞》哦，这就是个别的，绝大部分能收日版，我也是收日版。明白明白。我只是不卖日版。明白。完了，咱们那个 FFC 收藏第一人石总，看给大家最后来一句总结。我总结就是，其实，就是因为我现在收四个门类嘛 ，FC、SFC、MD 和 N64， 然后也欢迎大家能一起多探讨一些内容吧，因为毕竟谁的精力都是有限的，而且每个人的精力，就是我的精力投入到这么多游戏上，肯定有我也不知道的，所以说也欢迎大家能够一起共同交流，然后关注一下 B 站啊之类的，对对，然后咱们可以多留言，多交流吧，没问题啊，从而促进这个中国的这个中国游戏收藏这个事儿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然后最后是咱们这个范总，看看给咱们，我这个只能是跟各位，这个已经入坑的呢或者想入坑的这些藏友们啊，说一句就是，收藏游戏。真的要慎重一点。这个有毒，这个有毒。一个是小白容易下来之后，真的是容易范总要快掉入这坑的。对，玩什么都得下边学，这没什么可能。掉进之后才知道这坑有多深，对，打进多少钱都不见底。对，咱们堂主有什么要讲的吗？我再补充一句啊，作为这个垃圾收藏家啊，我觉得这个游戏本身才是最重要的，这是我的观点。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开心就好。对，开心就好。那谢谢各位，那下期再见。再见。行，挺好啊，录的。孙总，你自己踩了啊，都没录上。